四川若尔盖湿地，位于青藏高原东北边缘，是中国第一大高原泥炭沼泽湿地，是依赖高寒泥炭湿地生态环境而生的野生动物栖息的乐园。每天清晨，鼠兔都会早早出动。它们是若尔盖湿地众多鸟兽的口粮。这是一只前行狩猎的藏狐。捕猎失败，汉塔和黑鸢望向藏狐，藏狐有点尴尬。这对跳舞的黑颈鹤正在热恋中。鼠兔欣赏着邻居免费的舞蹈。汉塔也是若尔盖湿地的常住居民。清晨，他们携家带口地晒太阳。这只直立的汉塔在执行警戒任务，它要提防天敌的入侵。6月的若尔盖湿地洋溢着荷尔蒙的气息。鼠兔在秀恩爱，汉塔也深受感染。藏狐看着邻居们用撒尿来标识领地。这是一只卖萌的雄性藏狐，可惜周围没有欣赏它的雌性藏狐。这只藏狐的狩猎技巧不够高超，身后的鼠兔似乎都在向它挑衅。黑鸢出街了，享受日光浴的汉塔惊慌钻洞躲避。一只倒霉的鼠兔命丧鹰爪。看到这一幕，幼年鼠兔吓得瑟瑟发抖。黑鸢带走了鼠兔的残骸。草地又恢复了安宁。
藏狐与汉塔对峙多时，藏狐选择了放弃，悻悻离去。天敌先后离去，汉塔迎来了早餐时光。肥美的草地把汉塔养得膘肥体壮。汉塔要用这身肥膘熬过长达近6个月的冬眠。夏末是他们最惬意的时光。家族成员之间偶尔会有摩擦，大家对这种切磋都是见怪不怪。长期以来，野生动物已经习惯与家畜共生在若尔盖湿地上，它们共享同一片蓝天，同一个家园。在人们的印象中，牛背鹿总是与水牛形影不离。在若尔盖湿地，牛背鹿已经学会了与牦牛待在一起。它们不是牦牛惊飞的虫子，甚至不是湿地中的蟾蜍。若尔盖湿地中的湖泊、沼泽，是白眼前鸭的繁殖地，也是众多水鸟的重要栖息地。若尔盖湿地保存着世界上面积最大、保存最完好的高原泥炭沼泽湿地，是青藏高原高寒湿地生态系统的典型代表。众多珍稀鸟类在此繁衍。若尔盖湿地是黑颈鹤东部种群的重要繁殖地。经过人们多年的精心保护，黑颈鹤的种群数量已从400余只上升到1000余只。作为生态风向标，黑颈鹤种群的壮大，意味着若尔盖湿地的生态环境越来越好。黑颈鹤夫妇一般1年只能养大1只幼鹤，但在若尔盖，黑颈鹤夫妇经常能养大2只幼鹤。种群壮大是鹤的成功，也是中国自然保护的成功。若尔盖湿地被誉为中国最美的湿地之一。云霞满天时，湖面五彩斑斓，花湖因之而得名。若尔盖这片湿地，正在成为人与自然和谐共生的美丽家园。